地元星莲本就是无主之物，能者得之，不用太多负担。不错，修行路上充满变数，竞争残酷是常有的事。对了，这东西还差10天就能成就2万年份，现在不能服用。10天。我一直以为你是依靠万人之手打败顾氏兄妹，如今想想，倒是错得离谱。虽然他们作恶在前，但我起初并不想杀他们，只可惜他们不领情，还要集合更多力量追杀我，我也是无奈无知。更多力量，是指通元府主吗？你既已知道我的身份，打算向欧龙岩报信吗？你对我和青台有救命之恩，我不可能恩将仇报。我果然没看错人，不枉豪赌一次。不过，等那条黑水玄蟒回过神来，估计也能凭招式猜出你的身份。我明白，依鲁兄看，如果欧龙岩得知消息，派人来此，大概需要多长时间？最快也要半个月以上，甚至更久。那就好。别放松警惕，还有另一件事值得忧心。什么事？千柳城离这很近，你抢神药一事，一旦传出去，周围大城的中阶天神很可能都会过来争夺。他们来这里，只需要3、4天时间。4重、5重天神，还能用2阴阳剑阵等等，万一碰到6重天神，根本没胜算。看来得想个办法，把地元星莲藏起来。对了，段雷兄没跟你们一起吗？我们一起来的，只是段兄过于兴奋轻敌了，被突然杀出的黑水玄蟒一口吞了。唉，想当初我们5人何等意气风发，如今却只剩下我们2个。如果不是你出手相救，恐怕我们俩也要一命呜呼。修行之路本就是逆天而行，达到常人无法企及的高度。2位不必感伤，未来的路很长，打起精神向前看才是。你把地元星莲挪走了？非也，藏匿而已。如此一来，就不用担心有人争抢了。方兄好手段。2位，在下有个不情之请，在地元星莲成熟前，还请2位留在此地休养。没问题，反正在哪里修炼都一样。多谢2位体恤。陆兄，你可知镇元剑宗？哦，自然知道。天荒界的大势力分为3殿10宫，3殿就是死灵殿、真魔殿和炎荒殿，他们都是神王势力，在天荒界至高无上。3殿之外便是10大宗门，镇渊剑宗就是其一。那镇渊剑宗实力如何？具体不清楚，但能名列10大宗门，门内至少有1名神孽境7重的尊者。听说镇渊剑宗在南部的镇剑域，不知离此地有多远？若要前往，有何渠道？那可远了，镇剑域距离我们雷荒域中间隔着3大域界呢。具体有多远？一域之地，方圆100万里。更何况3大域界，天神御剑飞行起码得好几年。果然很远，就没有更快的方式吗？比如传送阵？传送阵可不是一般人能用的，只有某些府城中才有。而且开启传送阵需要消耗的神元石极多，倘若传送距离超过100万里，还要使用品质更高的神晶石。神晶石，我可1块都没有。眼下也只能好好修炼，尽快突破3重境。等雷主秘境开启，拿到水火本源神石，练成本命神剑，再去镇元剑宗发展。只要到了剑宗范围，以我镇元神王传人的身份，应当能在那里安心修炼至真神。到时候就能前往天剑界和水寒团聚了。飞往镇元剑宗走什么路线？都要经过哪些界域？首先从雷荒域一路向东，
进入百山域后，再继续向东，穿过百穴岩域、抵玄剑域，在玄剑域内转东北方向一直走，就能到镇渊剑宗所在的镇剑域。中途经过多少府城城池，就不得而知了。原来如此。话说血神宗的势力范围包括哪些？雷荒域、百山域、血岩域是南3域，还有上3域和中4域，共10域。这么大，那镇渊剑宗有多少？只有6域。为何差这么多？本来镇渊剑宗在第一任宗主成就神王后，实力堪比3大殿，但那位神王鲜少露面，久而久之，剑宗的势力就逐渐没落了。不过，只要那位神王不陨落，剑宗始终能保证一定的威慑力。要飞往镇渊剑宗，必会经过血神宗的势力。欧龙岩还好，如果那位血翼真神亲自追踪，恐怕……眼下我只有一个人，实力再强，终究单薄。不如再了解下传送阵，看看别的路子。陆兄，距离最近的府城中哪里有传送阵？通元府。啊。除了通元府，还有其他较近的传送阵吗？有，10万里之外的紫血府，不过他也在血神宗势力，并且有9重天神坐镇。紫血府总比通元府好，等凑足了神经石，或可一试。奇怪，药香怎么越来越淡了？不会走错方向了吧？那儿有个地底洞厅，过去看看。鲁汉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段雷呢？没跟你们一起吗？不关你的事。关不关我的事，你说的可不算。梁坤，你想干嘛？当然是要痛打落水狗喽！是他，那个2重天神。快走！风兄，他们为何如此怕你？可能是前段时间因为神渊石的事教训了好几波争强者，他们便在其内吧。怎么，是熟人？他们是顾家的4重天神，顾立农和顾雨生。你就是方阳？不错。敢杀我顾家天神，你这是找死！本座今日定要剐了你，以为贱民贱额的在天之灵。此事有诸多误会，顾建明兄妹杀人夺宝在先，方兄出于自卫，不得已才。罗泰，少跟我扯这些，不管谁对谁错，这小子今天必须死。不错，一个2重天神，能有什么宝物值得顾建明他们拿命去拼？都是一丘之貉，说不通就不要浪费口舌了。如果你们非要走顾建明和顾建娥的老路，我不介意陪你们玩玩。如此神兵，在你身上只会暴殄天物。顾建明做得对，你的确没资格拥有此剑。给你们最后一次机会，赶紧离开，别在这碍我的眼。敢在4重天神面前嚣张，真是不知死活！废话少说，杀了他！哼！暴雷，烈炎，愚蠢至极！2位能有此等修为，何
和气不义，没必要与我生死相拼，即刻离开，恩怨两消。少在那惺惺作态，我俩未尽全力，成王败寇还不一定呢。用雷火剑连，让他死无葬身之地。他们声势虽大，真实实力却和黑水玄蟒相当，不必冒险动用剑阵。诸神夺灵！是30年前被通元府攻击的乾坤剑神。啊！卑鄙！什么4重天神，也不过如此嘛。就是，连一个2重天神都打不过，还大家族呢！该死的方阳，今天不杀你，誓不为人！哎呦！不好，他们要用禁术。短短30年，就从1重境突破到2重境，这也太逆天了！而且仅凭2重修为，就能越级斩杀2个4重天神，将来定能成为天骄榜第1。他得罪了血翼真神，能不能活到那时候还另说呢。方兄，我与顾家有些交情，可否为2人收尸？请便。有了这一遭，顾家下次再有人来，估计就是老祖顾云山亲临了。他是5重天神。我明白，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，挡不住就跑。对了，鲁兄，我刚才听那些人提到天骄榜，是什么意思？天界每隔100年就会举办一场1000岁之下天骄都能参与的大战，决定实力排名。哦，所有1000岁之下的天骄都参加吗？不过天骄宝最终只会收录72位天骄的名字。除了排名，有没有实质性的好处？当然，排名前10者能登上天骄山巅修炼10年，100年之内必能突破真神。有意思。若能夺得第1，还能进入天骄领域修炼，将来至少都是真神3重的神君强者。神君也是真神吗？不错，算是真神的细分类别。前3孽是真神，中3孽尊称为神君，第7孽是尊者，往后2孽相当于神王。天骄山是本源山，天骄领域就是本源之地。我曾在那里拿到了血之本源神石，我的火之本源神石也出自那里。其他建筑亦是。原来如此，看来这个天骄榜很有必要参加一下。